99年的3月搬空。那么之前哦，市政府放着让它摆烂。那经过我们一直在跟他沟通之后，我们要求他对这个所谓的里面的公共空间应该要先行开放，让大家能够到里面去做休憩。但是在里面空屋里面，他现在是暂时做隔离。那这隔离没有问题，不过里面的设施是很糟糕的，应该要立即把这个东西，如果说要广式要开发不行，我们应该马上拆除，让这个地方能够成为简易的绿地公园。那政府摆烂在这里，长期的摆烂，让这里的设计根本不能进步。那我想里长在这里也对这个事情非常的佩服，我们希望柯市长有这个机会来今天来看广慈园区，针对老树的保留，针对这个旧建物应该要紧急拆除的。市政府既然讲一句话，他说这个拆除是要给将来开发公司去拆除，市政府不能代为拆除，是因为我不愿意花这个钱，一花这个钱可能要花3000、4000、5000，伊不爱开这个钱，伊讲哦，我开不要这钱的，开这了不起开到1000万，伊讲哦，800万到1000万，不管，反正就几百万而已。就说市政府宁愿摆烂，不愿意去把它铲平，也要让它放在这里成为一个治安的死角。他如果说把它铲平之后，就可以成为临时性的公园，对大家来讲都好啊。这个补充大概30秒。这个道路哈、哦，将来这个开发完成是到平仔，这个路就封起来了。以那个刚才计划道路，那个新地道路，对。好了，我先走了。你想哈、哦，那个平时哈、哦。这件事情其实我们后来在，因为我用政党协商的方式要求他们把这个，因为这个在民国九十七年的时候就已经报拆了，为什么不拆？那他们认为说其实要给开发商来拆，总共要讲了2000多万，后来已经克服了。问题我在政党协商的时候，我强烈要求要拆除，就国民党在护航，他们认为说这政绩不能给民进党拿走。我当时也跟了蔡里长非常的清楚，后来我请蔡里长坚持，结果显然还是没有办法得到正确的答案，所以我想这个部分还是要补充一下，并没有处理，其实本来已经可以报拆了，对，本来已经的，所以希望说新的市长上来的时候有新的一个契机，赶快把这个部分让民众有个绿地空间可以好好的使用，旁边还可以做一个简易的停车场。好，以上先跟大家报告一下。我要特别讲，就是国民党那个郝龙斌政府认为说拆的是用市府的钱，他要留给开发商来拆，就牺牲大家的权益，摆烂了。这就是以前的拢，这围墙都用拢伊家。那边园区里面哈，那不是用围墙挡起来，现在目前进入都是开放的。那左边这边是我们整个的平台，目前实际上也都清空了。这个平台就是针对那个低收入户或是独居老人。这是民国九十七年，99年3月，已经99年3月，对，99年3月，四年多。眼镜上面都是石。99年3月搬空。他以前是照顾那个独居的啦，或者是那个林森北路火灾的一些少部分的照顾户，啊，大部分是低收入户或独居的农民这样。我们总共有514。我们走这个道路上比较宽，但那个记者在比较多的路上。马路上对跟着银行这么近，他就是不铲平，不开花，那些空房，这台地吼这宽，啊放着这里把它围起来，围起来之后怎么样？要不然不把它铲除，有钱不去做事，放着摆烂，让周围的邻居的环境越来越糟糕。这东西用一块铁板给围掉，
啊，为几年啊？为四年，为五年啊？啊，坑底要摆烂，啊，今年吼无得停车，每栋房子要停车，啊，内底吼为了怕治安的死角，就把那个窗户什么都把它围起来。你看这不是摆烂，那什么才叫摆烂？哦，市长，柯市长，你要狂。这么长啊，你能看过去那么长，等一下我没找到那么长，那么长都是我们广慈园区，即便这么长